迎收听联合早报播客茶水间三问，我是每周问东问西的吴婉君。这次我们要问：长堤走不得，按摩乱不得，百日咳停不了。茶水间三问，每周3个问题，畅聊天下事。走路过新柔长堤有问题吗？就在柔佛新山关卡附近，马来西亚当局最近安装了新的禁止步行的告示牌。这个牌子让不少通勤者大感困惑，甚至在网上引发了一波热烈讨论，那就是走路过长堤到底合不合法？新柔长堤其实不长，1公里多而已，但两边政府对步行态度却很不一样。新加坡这边是允许的，还有专门的人行道，可是马来西亚那里虽然是设有禁止步行的牌子，但却没有严格执法，那里也没有提供完整安全的人行道，所以更像是在劝你别走路过长堤。结果就变成了一个有点尴尬的情况，你从乌兰走上长堤，新加坡这边 OK， 可是一踏进马来西亚就可能面对罚款。问题是边界到底在哪里？普通人站在路上根本分不清。如果你走过就会知道，乌兰关卡那一侧是有完整人行道的，可是靠近新山那里走到一半，人行道突然消失，接下来你只能硬着头皮穿过摩托车道甚至是汽车道，一路走到柔佛关卡。那段路真的有点惊险，尤其车子摩托车呼啸而过的时候。但说实话，有谁是想走路过长堤的？有很多人选择步行，其实都是逼不得已。就好像大塞车，巴士动不了，这个时候走路过长堤反而更快更实际。那这次的新牌子，民众怎么看呢？联合早报记者采访了经常往返新马的通勤族。有民众说，除非新加坡当局阻止人们步行，又或者是马国方面开始给行人开罚单，否则他还是会选择在交通拥堵的时候步行越堤。毕竟车子卡在这个长堤上，1公里的路可能需要2-3个小时才可以到达关卡，不过走路半个小时就够了。柔佛市多兰区州议员曾家恩也提到，新柔长堤向来禁止步行，告示牌也一直都有，只是当局没有严厉执法。据了解，这么多年来，马国当局不曾对公众步行越堤开罚，也不曾公开明确的罚款数额。新柔长堤是全球最繁忙的陆路口岸之一，每天有大量通勤族靠这一条路生活工作。目前新柔两地每天有20到40万人次使用陆路关卡跨境，所以交通顺不顺真的很关键。就算新柔地铁如期年底通车，但是新山5级查卡一带的交通疏导能力还是让人担心。其实柔佛州政府也说过，有必要建设安全走道，因为很多人会冒险走长堤，只为了避开车龙。可是到现在这件事还没有真正落实。对于每天往返的通勤族来说，有安全的通行道路很重要。如果真的要完全禁止步行，可能就要有更完善的公共交通配套，又或者是未来长堤扩建时能把行人道也考虑进去。毕竟长堤是新马两地重要的经济命脉和人员往来通道，如何让它更安全、更高效，是大家共同的期望。你有没有走路过长堤的经验？你觉得这个禁止步行的规定应该怎么执行才算合理？欢迎在留言区分享你的看法。今天要聊的第2个问题是：按摩院不按摩还能干嘛？平时下班回到祖屋楼下，你有没有留意到，除了杂货店、理发店，最近这几年按摩院、美容院或者是挂着中医推拿招牌的小店好像越开越多。按理说腰酸背痛去松一松筋骨是一件好事，但不知道你有没有这种感觉，就是有一些店走过去总是让人觉得有点格格不入。好像是店面大门紧闭，灯光调得昏暗，又或者是店员的打扮不像是专业的技师。大家心里难免会想，这些开在邻里、靠近学校还有游乐场的店，到底是在做正经生意，还是在经营一些不为人知的副业？
其实已经有街坊反映，一些挂着按摩招牌的地方，实际上却成了色情卖淫，又或者是其他不法活动的掩护。为了回应社会的担忧，就在4月21号，新加坡警察部队正式宣布，将会从今年下半年开始大幅收紧按摩院的监管制度。奇怪了，新加坡不是一直有在管吗？为什么还会乱？其实问题出在2018年推出的一项豁免条令。当时政府为了方便业者，允许一些开放式的按摩院不必申请执照，只要向警方登记，并且遵守不能有隔板、不能有私密空间等条件，大家互相看得见，理论上就很难藏污纳垢。但现实中有些人钻漏洞啦，他们登记为开放式，可是却悄悄装上了帘子，加了隔板，有的干脆是把店注册成美容中心或者是指甲店。因为在目前的法规下，有些美容和非按摩类的服务是不需要专门的按摩执照的。在这些隐秘的小隔间里提供的服务早就已经变了质。虽然在有执照的按摩院里，警方查获的色情案例从2023年的45宗稍微降到了2025年的30宗，可是那些豁免发牌的开放式场所，因为没有系统性的追踪，实际情况可能比我们想象的还要严峻。最近有一个案例，不晓得你有没有听说过？就是有一个男士，他到大巴窑一家中医推拿中心就诊，结果回家之后发现感染了性病，妻子无奈向议员求助。既然问题已经影响到了邻里的和谐，国家发展部长徐方达表示，建屋发展局将和警方合作，全面收紧按摩院的监管框架，主要有3大动作。首先是针对祖屋区的执照审批，以后在 HDB 楼下开店，审核会更加严格。如果店面设计不合规，好像窗户不透明、隔间有锁，执照可能直接被撤销。其次是加强对房东的追责。如果你是业者，把店铺租给别人，你不能再说我不知道租客在干嘛。如果你对店里的非法活动视而不见，房东同样要承担法律责任，店面甚至会被强制停业很久。随后，政府也在重新界定美容和中医的范畴，堵住那些利用豁免权来非法经营的漏洞。说真的，大家去按摩是为了缓解压力，而不是给社区制造压力。我们绝对支持那些正经靠手艺帮大家调理身体的按摩师傅。可是，对于那些想在邻里搞小动作、破坏安宁的业者，加强监管是必须的。毕竟，比起一时的便利，家门口的干干净净和安全感，对每一个家庭来说都更重要。你说是吗？今天的最后一个问题是：百日咳不停怎么办？百日咳，光听名字就知道它的厉害，咳嗽100天，咳到你怀疑人生。这个百日咳到底是什么呢？百日咳又叫做 whooping cough， 是一种呼吸道疾病，传染性非常强，主要是靠飞沫传播，好像咳嗽、打喷嚏。感染初期症状和普通伤风感冒相似，好像流鼻涕、轻微咳嗽、发烧、红眼，因此很容易被忽视，又或者是被当成一般感冒来处理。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？ No， 这只是百日咳的开始。大约1到2个星期之后，症状可能变得越来越剧烈，患者会出现阵发性、连续性的猛烈咳嗽，一阵接一阵，往往停不下来。在连续咳嗽之后，才会勉强吸进一口气，并发出高亢的哈声。而且这种咳嗽晚上会更严重，严重时会咳到呕吐，咳到缺氧。其实这个病菌在成年人身上相对温和，但对婴儿还有幼儿来说更危险，严重的话可能致命。小孩如果感染百日咳，可能引发肺炎、痉挛、呕吐、呼吸暂停、急性脑病等严重的并发症。百日咳的潜伏期可能相当的长，多数人在接触病菌后的5到10天才出现症状，但有些则是长达3个星期之后才出现症状。如果不幸患上百日咳怎么办？
专家有几个建议，可能会帮助缓解百日咳的症状。第一，就是确保有充分休息。第二，为了减少呕吐的几率，可以少量多餐。第三，确保身体有足够水分，除了水之外，可以考虑喝汤，又或者是果汁。第四，在家开启空气净化器。第五，就是采取防范措施，好像戴口罩、勤洗手，降低细菌传播的风险。近年来，百日咳出现上升趋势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有几个主要的原因。第一，百日咳疫苗没有办法提供终身保护，疫苗保护力会随着时间下降。第二，部分民众没有定期接种百日咳追加剂，导致免疫力不足。第三，早期的百日咳症状很像普通感冒，因此容易被忽略，增加了传播机会。第四，现在大家常常出国旅游，人群密集，防疫措施被解除，因此百日咳病菌更容易扩散。新加坡的百日咳病例在关闭疫情后维持在较高水平，过去2年都有至少120起。其他国家的情况也不乐观。美国、中国、日本的病例近年来都出现大幅上升，其中中国在2024年的病例是前一年的将近12倍。日本的疫情来得比较晚，高峰出现在2025年。在2025年，日本的百日咳病例是2024年的10倍以上。可以说，百日咳的回升是全球性的趋势，不是某个国家单独的问题。那我们可以做什么？最重要的还是打疫苗。孩子在满1岁之前需要打3剂百日咳相关疫苗，18个月要追1针，到了10岁左右还要再追1针。家长记得跟上，不要漏打。孕妇的话，建议在怀孕第16到32周之间接种追加剂，让抗体在宝宝出生前就传过去，给他们多一层保护。至于成年人，尤其是家里有婴儿或者是老人，医生就建议，如果你上次打疫苗已经是超过10年了，值得找家庭医生聊一聊，并且考虑接种百日咳疫苗追加剂。你还记得你上一次打这个百日咳疫苗是什么时候吗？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。谢谢收听茶水间三问，我是问东问西的吴婉君。本期节目撰稿王文义、吴婉君、李怡倩，剪辑许诗律，助导王文义，播客编导李怡倩。今天的播客在新报业媒体 Studio Plus 65录制。茶水间三问可以在联合早报以及各大播客平台收听，欢迎你点赞分享。